我们已经达到一种无调性音乐的境界了。今年第一次唱到做不到屁，因为每个人都在弹自己的调子，而且线都掉了。哇塞，哇塞，境界，对呀、啊，我说这样会得金曲奖才怪。对呀、啊，开什么玩笑啊！这样太过分了。黑的不是黑，白的不是白。对呀、啊，还搞不清楚什么调。调子是需要的吗？根本不知道。来一次，我们跟着鼓唱就好了。再来一次，来啊！什么都不要讲，鼓来一次。都是分打的错，来，再给我一遍。分打，到底是怎样？能不能告诉我们是什么调子？哎，那个，还有那个，那个，来，那个，凡人都有罪，那个超级赛亚人，你的头发掉下来了，一直跑来自己。分打的错，然后阿强喝这样，哦，情义相挺。加味啊！你留点给我嘛！你喝光算了，再给。对呀、啊，人家谈了那么久，对不对？都没有给他一杯，怎么可以这样？